里，等下坐这里钓鱼。打点玉米，搞点那个古麦，霸王古麦。再来点那个酒米啊，复合生米。 等一下直播，大螃蟹，中货！哇，大鲤鱼，大鲤鱼，哇，大鲤鱼，大鲤鱼，哇，哇塞，哇塞，哇，吸星大法！哎呀，吸不到，我操！妈的，我的吸星大法练得不够好。哎，今天晚上回去修炼一下。哇丢，大鲤鱼，我都看到它了，哇塞，红色的大鲤鱼。 哇塞！大鱼被吓到！哇，我日！哇，这个大呀！我。我操！哇塞！哇，大鲶鱼！我操！哎，我还在看电视呢。我操！哇，大鲶鱼！哇塞！要跑！大鲶鱼，哇，这个大，哇塞，这个大，哇塞，哇，这个鲶鱼大，哇，兄弟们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哇，直接挂古麦钓的，直接挂古麦，哇塞，这个大。 哇，漂亮漂亮！差一点就可以。哇，这个大鲶鱼，这个大鲶鱼可以。哇塞，差一点就跑了。哇塞，还在发电。这下跑不了，这下跑不了，这下跑不了。哇，一下要钻到里面去。啊！稍等一下，兄弟们，稍等一下，还有力气，还有力气。 我操！我断了！我操！哇塞！哎呀！哇，勾到两个钩子，勾到两个钩子！要跑了！哎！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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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鲶鱼，这可以。这个大，先放水。哎呀，这个大鲶鱼，这个大鲶鱼，入户。这个大鲶鱼漂亮。这个大鲶鱼，起来了。这个大鲶鱼，比的好猛啊！这个比这个大鲤鱼我靠猛多了。这个大鲤鱼猛多了，我靠！直接抄我抄不下。哇，它在钻呢！断线了吗？滚动大鲶鱼，哇塞，滚动大鲶鱼。今天到此结束了。今天渔获还可以啊，钓的非常满意。但是今天唯一的缺陷就是今天跑了3条大鲤鱼，大连麻子线秒切，0.4的大连麻秒切啊，2.0的主线秒切，还有钩子直接拉直3条，太可惜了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今天的渔获吧啊！哎呀，这里面跑了好多，都跳到那里面去了。我钻到槽里面，我都放到盆里面，全部放到盆里面，因为我今天那个鱼没打算要，然后全部放到那盆里面，然后这就跳出来，都跑了好多。我们看这个大鲫鱼，哎呦，别乱跳，别乱跳。拿，看一下大鲫鱼啊，这个还有。这个啊，还有好多都跳掉了。拿这个大飞，哇，这个大飞，哎呦，然后鱼咱们不要了，鱼放生啊，哪里来哪里去啊，走你，全部放掉了。然后这里面还有一条，大鲶鱼，哎呀！倒出来，这个大鲶鱼，哇！这边还有条大鲶鱼，拍个照再走，急什么？哎呀！跑了，明天继续啊，给个双击，兄弟们啊，给个双击。老铁们，今天新搭的这个钓台啊，东江新搞个钓台。今天我们钓了一下，大概钓了20斤左右渔获，有土鲢、扁鱼，还有那个叫什么鱼来着？巴西鲷。给他们看一下渔获啊，看一下，哇！能不能换个大一点的渔户，九哥？这渔户小了，不是鱼多了。哦，漂亮！保护，东江啊！加速，也就是4、5条了。又是大的。连干了啊！今天海干口可以，今天好多钓友过来了。对，这个也可以。慢游。高起！哎呦，这2斤重，2斤多。喂，刚好，差一点点就没了。
这个不大，有点小，有点小。松江啊，用草浮钓草鱼，今天6条，6条，漂亮，6条啊，6条今天还可以，3斤左右一条，那条有一条大的，这条大的应该有4斤多。那个手机坏了啊，彻底的坏了，直播不了了，开机都开不了。这几天可能直播不了，然后考虑一下是换地方还是干嘛吧。唉，太难了，手机坏了。这个拍摄的这个手机呢，只有那个相机的话，时好时坏，所以说直播不了。稳住，那时候我看2斤，14有接近2斤。大货！哦呦！哇塞！拖杆！我操！快点，三哥，快点！跑了！直接控不住。快点，杆子不见了！快点，要沉下去了，翘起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哎，快点！下去就给口了，线都断了，再也不相信拼夕夕了。路亚竿，挂草，泡沫球，浮钓草鱼啊！听说东江有鳄鱼安全绳要拴好，抛竿一定要偷偷摸摸的，不能太吵哦。草鱼还不小哦，这力道好舒服啊！喜欢夜钓的老铁，给个双击，加个关注哦，直播更精彩。浮钓草鱼，点个3G，漂亮！关注一下我兄弟们。